先看吹力，再看吸力，看吸力，再看吹力。这是个吸尘器，但是它可以吹灰尘。装上这个大号的储尘仓，你想吸什么吸什么。哇哦！您需不需要？我都强烈建议您把这个吸尘器带回去。这款吸尘器吸吹一体，可以轻松吸干净各种犄角旮旯的灰尘碎屑，再也不用担心垃圾滋生细菌了。还能当吹风机使用，像窗户缝、键盘这些难清理的地方，只需用它吹一遍就干干净净。还能用来给各种物品打气。现在厂家直销，这是卖家秀，这是买家秀。你以为吸尘器只有一个吸的功能，那就大错特错，那只是它的副业。这款吸尘器搭配吹气功能，用它来清理键盘、空调出风口、窗户缝隙都很好使，还可以用它给懒人沙发吹气，用完还可以直接真空打包，一机多用。为什么豪车里面总是很干净？原来他们一直在用这个无线吸尘器。别看它体积小，吹一次电可以用很久，可以把车里边边角角的零食碎屑、灰尘沙石什么的吸得干干净净，打扫各种犄角旮旯也都很方便。家里车里备一个是真的好用。我也不想买啊，可是它真的便宜啊，产品很好，赠品也不错，一个就能满足一个家，真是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今天趁着厂家直销，我又多买了2个。要不要300？不要。要不要200？哎呀，不要。那100总要了吧？哎呀，真的不需要那么贵啊！这里啊就是工厂，没有砍价，没有套路。现在下单呢，不仅包邮到家，还免费送1个刷头和原装的充电器，一整套的装备给您配齐啊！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有活动的时候你不抢，没活动的时候你又嫌贵。看到我这个视频，就别再去洗车店这么勤快了。车里的中控座椅遗留灰尘不说，还容易影响驾车感受，清理起来还是非常的不方便，而且又脏又恶心，根本不想再开。我们家的大功率无线车载吸尘器，灵活管体的设计，小巧便携，无论是灰尘毛发还是细小的垃圾，只需一扫一吸就能轻松搞定，而且滤芯还可以水洗，放在家里车里也不占地方，一个能用几10年。今日厂家直销。看看吧，前2天我说让你们再等等啊，老铁说啥也不等了，说都够便宜，不等了。跟你说我的妈，你就闭着眼睛搂就完事儿了。快点啊，还没有下单的朋友抓紧时间啊，已经进入尾声了啊。看我们今天那辆车，看那辆车已经装满了，快递马上要发走了啊。这次的活动过了之后，你想再找这么划算的组合真的很少，太难了啊。